男人突然朝坐满队友的装甲车内扔进2枚核弹，队友见状瞬间懵逼，紧接着丧彪立刻从外面将钢门反锁。车外的新兵被吓得呆立当场，此时司机侥幸逃出，不料却被丧彪无情射杀。等这辆装甲车被找到时，男人却被车厢内的景象吓得魂飞魄散。男人第一天到酒吧上班就被女财阀看中，富婆意味深长地瞥了眼他的工牌，机灵的主管立刻安排他去女人房间。但奇怪的是，富婆并未让他服侍自己，而是要求他服侍一瓶与他功耗相同的香槟。为了弄清女财阀的意图，小帅只好照做。只见富婆随意拿起酒瓶， 이거 누구야? 4번. 예. 5번 어딨어? 네. 接着女财阀又拿起小帅的香槟，将另外2瓶摆在一起，随后命手下取来一叠钞票。正当小帅懵逼时，富婆接下来的指令令他瞬间脸色煞白。眼看满嘴鲜血的食人尸正在四处搜寻，面色惨白的男子急忙蹲进河中，屏住呼吸，生怕丝毫动静引起注意。腥臭的河水恰好掩盖了他的气味，即便食人尸在他头顶反复嗅探，终究未能发现阿伟的踪迹，最终无奈离去。但阿伟仍不敢大意，直到确认周围再无食人尸的身影，才小心翼翼地从水中走出。不料没走出多远，竟发现食人尸正埋伏在角落守候。阿伟试图压低脚步隐藏行踪，却不慎触到树枝发出声响。听到动静的食人尸立即调转方向急冲而来，幸好阿伟及时攀上巨树，暂时躲过了追击。还未从尸口脱险，他又被一条100米巨蟒盯上。危急关头，阿伟猛地抓住巨蟒，趁其不备将其甩向食人尸。阿伟终于得以脱离险境。刑警只是躺在地上朝目标位置开了一枪，立刻意识到死者并非是从这个方向遇害，只因子弹不可能同时穿透门板和死者的身体，还能在窗户上留下如此规整的弹孔。他思索着仔细端详，发现这种裂痕只可能来自窗外射击。小帅随即赶往对面楼层，接着反复尝试不同的开枪角度。就在他成功还原出杀手射击位置的瞬间，眼前的一幕让他魂飞魄散。战士用假肢佯装挖战壕，以此引诱美军狙击手开枪暴露位置。看到这一幕的美军果然中计，当即命令手下扣动扳机，殊不知战士等的就是这一刻。眼见死了3名精英狙击手，美军长官瞬间暴怒，下令士兵疯狂射击，浑然不觉已踏入强哥设下的陷阱。等美军冲进布满哑弹的战壕，强哥猛然扣动扳机。美军长官见状瞬间懵逼，不料此时强哥突然卸下武器，高举双手走向他们。正当美军困惑时，强哥接下来的举动却将他们吓得魂飞魄散。瞧见身旁的大叔买了一瓶矿泉水，男人竟径直抢了过来，随即便急不可耐地拧开瓶盖尝了尝。可他刚舔了2口，就发觉味道不对劲，显然这并非他心心念念的那款水。于是他告知大叔这水不够纯正，之后便转身走向货架继续寻觅。好在皇天不负有心人，2年半后他总算找到了正宗的山泉水，紧接着就把购物车装得满满当当。可就在阿伟兴冲冲地跑去结账时，收银大妈提醒他办理会员能享受大幅优惠，但急着离开的阿伟果断拒绝。谁知收银员非但不死心，反而变本加厉的以各金推销。阿伟顿时怒火中烧，当场就把手里的购物车掰弯了。收银员见状吓得魂飞魄散，只能赶紧乖乖给他结账。可等阿伟好不容易走出超市大门，不料下一秒又被巡逻的辅警拦了下来。盗墓贼正要搬走大金佛，却发现佛像背后连着一条10米粗的铁链，顺着铁链看去，另一端竟连着一道钢门。被金佛迷了心窍的丧彪还以为是墓主防盗的手段，于是毫不在意的用力拉扯起来，全然没注意到钢门上贴满了符纸。突然，一双猩红的眼睛在门后缓缓亮起，丧彪揉揉眼睛仔细查看，等那东西缓缓走出，丧彪顿时吓得魂飞魄散。男人震惊地发现自己明明垄断了茶叶市场，可死对头竟不知从哪儿运来几万骆驼的货。不可能啊，绝对不可能啊！可下一秒，绝望的丧彪又惊喜地发现筐里连根毛都没有。眼看强哥淡定地运回这么多空筐，急着买茶的掌柜们瞬间懵了。王大掌柜，你这是唱的哪一出啊？啊，咋没茶呀？可强哥却依旧淡定自若，当即表示待会儿肯定让他们买到茶。可是那骆驼并没有驮着茶回来呀，那茶还能自己长腿跑过来吗？众人正困惑时，强哥竟说这茶还真能自己跑过来。紧接着出现的一幕让所有人目瞪口呆，一只诡异黑手悄悄摸向男人的脚，强哥见状急忙踩住，接着趁妻子不注意将其塞回马袋。不料下一秒他竟朝小美摸去，强哥吓得再次踩住，然后赶紧找借口支开妻子。为了彻底杀死怪物，他抽出斧头将其碎尸万段，接着分开埋葬。本以为万事大吉，不料当晚却惊恐地发现断手扒在儿子头上。强哥立马拼命拉扯，可鬼手却死活拿不下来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上嘴去啃。剧痛终于让鬼手松开，男人则趁机将断手扔进马桶冲走。紧接着壁橱里就传来诡异声响，当强哥打开一看，却发现一切正常。但女人的第六感告诉他，事情没那么简单。于是他猛地砸碎镜子，不料竟出现一个漆黑无底的白洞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
他拿上枪缓缓钻了进去。老人的盲杖不慎滑落，男子弯腰拾起后，见对方行动不便，便好心的走过去把盲杖递还。当指尖相触时，老人突然神色紧张，仔细抚摸男子手骨后喃喃低语：你唔怕我衝撞你一歲嘛？你講啊！你今年心目相克，犯咗忌諱，哇，大難難逃喎！聽到這些話，男子並未驚訝，只是平靜詢問化解之法。老人凝重告知，除非有天大喜事衝煞，否則難逃此劫。說着說着，老人的臉色變得沉重起來，因為隨着掌紋解讀深入，他從手相看出此人將終生無子嗣，恐難避災厄。一旁的女友聽不下去，拉着男子欲離開。老人最後叮囑：好自為之，早做安排。隨後兩人默然離去。他停成這樣，我們怎麼過去啊？大哥，這兒不能停車。為什麼不能停？我天天停着。不是你這麼停，我過不去了。過不去那是你技術不行，白瞎這麼好的車。面對這種亂停車還蠻橫不講理的老賴，沒想到男人卻絲毫不惱，反而淡定地問朋友要不要吃包子。小美被他這波操作弄得一臉懵逼，強哥接着又問他要什麼餡的包子。你是認真的嗎？見他不像開玩笑的樣子，小美只好回答純肉的。等強哥買完包子回來，路上早已被堵得水泄不通，眾人紛紛指責起強哥，不料強哥接下來的舉動卻讓事態瞬間發生逆轉。交警執勤時意外瞥見一個極為恐怖的東西，他立馬舉槍對準司機。另一名女警見狀也迅速退開，同時舉槍示意男人下車，不料男人卻從容不迫地下車，臉上還掛着胸有成竹的笑容，仿佛這一切只是場遊戲。從未見過此物的女警急忙呼叫總部支援，請你們動作快一點。然而當局長看清那東西後，卻當場將那人釋放。女子不慎被樹枝刮掉了褲子，男人正看得入神，沒料到這一幕全被暗出的老六小見。趁兩人慌忙整理時，桑彪突然偷襲，一把奪走了他們的果實，卻沒注意到草叢裡藏着一條毒蛇。看着兩人狼狽的模樣，桑彪發出幸災樂禍的笑聲，誰知下一秒，那條蛇就順着他的褲腿鑽了進去。嗅到氣味的毒蛇立刻沿着大腿向上游走。男人同時愛上一對母女，為了得到兩人，他先讓女孩的媽媽對他產生好感，順利結婚住進別墅後，又開始瘋狂討女兒歡心。當小美對母親流露出醋意時，他意識到時機已然成熟，接着趁母親不在家時向小美表白心意。單純的女孩信以為真，兩人就此開啟甜蜜關係。他巧妙地周旋於母女之間，白天扮演恩愛夫妻，私下與女兒秘密約會。就在他享受天倫之樂時，不料意外驟然降臨。這天他正與小美親熱，上班忘拿東西的母親突然折返家中，結果撞見了令他永生難忘的一幕。好在母親及時握住利刃，女孩才幸免於難。眼看桑彪注意到地上的番茄汁必會生疑，女人頓時驚慌失措。她突然瞥見旁邊的小貓，靈機一動，小美將番茄汁抹在小貓身上，隨即把它扔了出去。此時桑彪正要動手，卻被突然竄出的血色小貓吸引。頭腦簡單的男人還以為自己刺錯了目標，立刻帶着手下朝門外追去。眾人趁機急忙逃跑，慌亂中卻不慎又露出破綻。感到被戲弄的桑彪再次抓起短棍，緊接着，老闆，久等了。眼前的景象讓女孩心驚膽戰，一群癮君子正在飄飄欲仙。此時兩人想逃已來不及，桑彪當即沒收了他們的手提包，手下混混還上前搜身，檢查是否藏有監聽設備。殊不知這兩人正是警方派來的臥底，眼看就要摸到背後的監聽器，小美急中生智，以怕癢為由躲開了搜查。誰知桑彪突然打開低音炮，震耳的音樂瞬間切斷了外界緝毒組的監聽信號。此時小美和同伴已被拉入瘋狂派對，這群人用啤酒潑灑他們，緊接着竟將她的閨蜜強行拖走。小美想上前阻止，卻被混混一把抓住。憤怒的小美試圖反抗，卻被旁邊毒販用酒瓶砸中頭部，頓時頭破血流倒在麻將桌上。更糟糕的是，她只能眼睜睜看着閨蜜遭受侵犯。接下來兩人的處境將更加兇險。這部新近上映的國產動作犯罪片，目前正在平台熱播，尚未觀看的觀眾不妨找來看看完整版本，相信不會讓你失望。男子將盜取的1000億美金仔細綁在女友身上，這是將巨額贓款轉移出境的唯一方法。他特意在腹部位置多加了幾捆現金，讓女友假扮孕婦以降低安檢人員的警惕。一切安排妥當後，兩人一前一後走進機場。假扮孕婦的女友輕鬆通過第一道安檢，但男子就沒這麼順利。由於護照沒有任何出入境記錄，他剛辦理值機就被安保人員攔下。經過嚴密檢查，工作人員未在男子身上發現可疑物品，最終予以放行。很快來到最關鍵的安檢環節，只要通過這道檢查，他們就能帶着10億美金在國外逍遙度日。當女友鎮定自若地走過金屬探測門時，警報突然響起，她急忙取下項鏈，這才順利通過檢查。生怕工作人員看出破綻，兩人加快腳步離開。想到即將到來的奢華生活，他們臉上不禁露出幸福的笑容。
最终成功登机飞往国外。监狱长愤怒地将书本砸向墙壁，不料竟砸出一个窟窿。察觉异常的佛伯勒立即上前查看，发现墙壁表面只是用泥巴糊住的报纸，后面露出深不见底的黑洞。佛伯勒这才明白失踪的囚犯是从此处逃脱的。得知真相的局长急忙举着手电钻入洞中，但不到3秒钟就发现前方根本没有挖通。强哥顿时意识到所有人都被囚犯骗了。考虑到囚犯已经消失10分钟，强哥急忙退出洞口寻找其他逃生路径。不料下一秒，他被囚犯故意挖成弯曲状的隧道拖回洞中，幸好他的游泳圈卡在隧道口，才避免撞得头破血流。当强哥艰难地从狗洞爬出时，囚犯却早已逃出升天。眼看杀手近在咫尺，女人屏住呼吸不敢发出半点声响，所幸对方一番搜查后并未发现她的藏身之处。趁着2人转身的间隙，小美急忙寻找更隐蔽的角落，不料关门声反而暴露了她的位置。眼看杀手拿起巨斧破门，困在房中的小美瞬间慌了。就在肛门即将被劈开时，她突然瞥见柜底有个背包，当即就想出反杀2人的计划。就在杀手破门而入的瞬间，不料眼前的景象却让他们瞬间吓尿。